提到衡阳宗玉林仙子黎素苏，可谓是无人不知，名满仙门。黎苏苏本是衡阳宗掌门徐玄子之女，日前仙门八卦又爆出她生父另有其人，正是上古妖王帝冕。你呢？给你父亲跪下。不不不，孩子，原来是你。他给你父亲跪下，你报答他深深之恩。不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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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身为他父亲，但是为尽一日抚养之责，今日能活。对吧？此事说来话长啊。啊，事情就是这样。你若是不愿意让我对父亲伸出放手的真来，我恨你，我只是不知道该怎么。没有关系，不论认不认我的父亲，徐掌门永远都是你的父亲。他是你父亲，杨玉芝无论是谁都没有办法割断的。如果你愿意原谅我，也换我当父亲，我们俩一起走。父亲，最后你们父女有的是时间叙旧。我已经给你安排好住处，好吧？这两位爹虽然都是修真界响当当的大人物，但是在对待女儿的态度和方法上却大不相同。我这两位弱好。就只能一日日好，敲打磨练，终于也算是有了个形状。哼！四叔，这样给你事儿就完了。对于和两个爹爹的相处模式，苏苏有话要说。红哥很腼腆，这就是自来熟的人格，就是。哎呀！羡慕你，有一个这么好的性格。有什么样的女儿，就是什么样的爹爹。父亲例外，父亲例外。两个人都不知道在争什么。这女儿啊。小猫该有的味道，好小啊，才俩月吧，这俩月可能都没有。到冬天暖和还行，没咋走，那就是害怕人太多了。是那次长长了，你看我就说嘛，长大了二两。之前很小，没有，之前超小，现在才两个月嘛。呀。怀里来，怀里来，你是想什么？怀里来，怀里来，呱呱呱！好啊、哦，来个马杀鸡，给你马杀鸡一下好不好？给你马杀鸡一下。要睡。再不踏实，踏实到了。
来。你要是没再说不讨厌啊，一眼数不起来了。叶希雾的人他已经死了，应该让他安息。可胡说，他是这世上对我最好的人，只有他，只有他能救我。走吧，我先走。还好这是坏蛋，感动了。对，然后是想问什么？想问问，据以元神以我的全部交换，即愿生生世世你我。走，好，赶紧走。好，来室内啊。不想折磨他，我只想对他好，就像他保护我、守护我那样。谭太监，你帮我请来，也算是替他去，放过他，让他体面的走吧。你给了他不想要，他想要的你从来也不肯成全。他只想离开你，为此他甚至愿意去死，你难道不明白吗？可以吗？可以，很好。